7月10日，邓超在个人社交平台发文分享与爱妻孙俪的相处点滴。此次咱们一向稳重十足的娘娘再次化身康夫小能手，可把超哥给吓惨了。邓超直言在餐厅吃饭的时候感到浑身乏力，胸闷气短，同时还大汗淋漓，种种迹象让他觉得自己要生病了。结果经他查看一番才发现，原来导致自己出现这些不良反应的是孙俪将空调调到了27度。在大夏天开这么高的温度，咱们的娘娘是真的太养生了，就是太委屈超哥了，差点以为自己要病。看到邓超的发文后，网友纷纷开启调侃模式，你怎么突然那么有文化，会用那么多成语，中老年人建议27、28度，新闻频道刚播的，好家伙，这是热傻了，祝您下个剧组舍得开空调凉凉快快的拍戏好。娘娘说了，出汗的时候毛孔张开的，不能吹空调，前面还觉得挺担心的，而且多注意身体，后面看到那娘娘干得漂亮，哈哈哈，不得不说大家都很损呀。虽然如此，但超哥还是十分享受这样的幸福，而且孙俪和两个孩子不时的就会给超哥来点小惊喜和小浪漫，一家人别提有多有爱了。现在等等和小花都健健康康快快乐乐成长，超哥和娘娘也十年如一日般恩爱甜蜜，一家四口和和美美，当真是幸福羡煞旁人。